走过风尘路，至今千般苦，来也匆匆，去也匆匆，总是不停忙碌。我想来去自如，我想有些忙，有时清醒，有时糊涂，总是比较辛苦，什么也带不走，我不必苦相求，愿你能功名利禄，保留一份执着到永久，什么也带不走，我不必苦相求，忘却那恩恩怨怨，保留一份纯真到永久。千般苦，来也匆匆，去也匆匆，总是不停忙碌。我想来去自如，我想有些忙，有时清醒，有时糊涂，总是比较辛苦，什么也带不走，不必苦相求，保留一份执着到永久，什么也带不走，不必苦相求，忘却那恩恩怨怨，保留一份纯真到永久。师生，师生，哎呀，怎么打成这样了呀？杨大哥，这是打哪儿了？这是师生，师生，哎呀，打哪儿了？这是姐姐，师生。牡丹，你辛苦了，多谢你了。梁哥，你赶紧帮我把顺生带到屋里歇会儿吧。顺生，顺生，你先自己歇会儿，姐姐忙完了就来看你。啊，走吧，歇会儿啊，顺生，快歇会儿。大姐，你这葫芦里头到底卖的什么药啊？待会儿啊就有好戏看了，他们这伙人不就是会横行霸道吗？不是老欺负我们吗？待会儿咱们得好好出口气。夫人，您吃在兴头上，可别忘了家里老爷子的事儿。我吃着顺口，你就让我多吃点。好好，来呀，来了，夫人。夫人，你有什么吩咐啊？把你们大师傅找来，我要见见。啊，好，我马上就来。回夫人。这位啊就是我们掌柜的，这狗不理包子就是他的手艺。哎，
真是好汉没好妻，赖汉要金枝儿。这么俊的一个媳妇儿，竟嫁了个这么个窝囊废，八成啊是馋包子馋的吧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回啊，回夫人啊。回夫人，我叫宋富贵。宋富贵，这个名字起得吉祥。你打小就是天津卫人吗？啊，我祖宗八辈都是天津卫人。哦，那我问你，天津卫过去有个姓徐的做包子的，你知道不知道？啊，那是我师父家里的手艺。哦，那就对了，怪不得这包子的味儿我吃着不一样呢。那这个姓徐的人过去有没有往北京宫里送过贡品包子呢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不过这配馅儿和面的手艺都是跟我干爹学的。哦，难怪。你们这包子盛在一个篓里送过一个姓武的官人吗？这哎，送给过。我听说啊，姓武的官人是在小站跟袁大人呢。袁大人现在是袁大总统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，是袁大总统。啊，这就对了，袁大总统吃过你们这儿的包子。来来来，过来，是这儿吧？就这儿哈。妈的，小兔崽子哪儿去了？啊，是不是藏在这儿？好，走，进去干饭。走，过来，这进来。哎，干嘛干嘛？你们几位想干嘛？是不是想吃包子？啊，想吃包子。今天主顾太多了，明儿再来吧。啊，姓魏的，少打岔啊！他上哪儿去了？小兔崽子哪儿去了？什么小崽子？谁是小崽子？你弟弟顺生啊，他跑了，你给藏哪儿了？秦管家，这就怪了，我兄弟不在我家，难道还能在你家不成？废话。我们老爷把他关在后院小黑屋了，他跑了，他怎么跑出来的？秦管家，这就更怪了。今儿个张巡长在，您说说，我这弟弟要是犯了法，不得关衙门不成？怎么你们家老爷平白无故的要关人呢？这，你，少他妈废话！这娘们一肚子花花肠子，来啊！给我打！哎，走！等一等，你们都住手！那都走！我跟你们说，要砸也可以，那得改天。不是我吓唬你们，里边那几位啊，可都是有来头的。来头？什么来头？啊？嘿，这侯家后，就属我张大麻子最有来头啊！就你这下三滥的包子铺还能来县太爷呀？啊，就是。张巡长，我可跟你说啊，我这全是为了你着想，为你消灾免祸。你看里面坐的那位爷没有？听说啊，是上面来的斗爷。斗爷啊？还斗爷呢？啊？斗鸡，斗蛐蛐，你们还是斗牛啊？啊！就你这小娘们儿啊！啊！你别妯娌打架，改哥们儿了啊！嘿，上面要是来了人，也得先通知我呀！啊，他算哪个宗啊？啊！就是，哎，我告诉你，什么斗爷、出爷、十爷的啊，在这侯家后。我就知道张爷，哎，秦爷，哎，还有我们徐爷。嘿嘿嘿，我告诉你们啊，这个说不定这娘们儿还抬出什么老佛爷来了。哎呦，张巡长，这话还真让你说对了。听说他们几位啊，可是在宫里伺候过老佛爷的。哟，还老佛爷呢？
现在都民国了，知道吗？就是，就你这小娘们儿啊，吓唬人，光捡那大脑袋瓜子往外抬呀、啊，一会儿还说不定抬出个公公来呢。啊，什么公公啊？不就是给扇了吗？哎，少了那玩意儿，能跟咱大老爷们比吗？就是啊，我可告诉你。那可都是在当朝的跟前当差的呀。什么当差的啊？奴才。哟，你看什么啊？你看什么？我看你长了几个脑袋。哟，哎呀，哎，小子，看你长得白白净净，细皮嫩肉的，哟呵，别是个兔子吧？啊，你看上我了？对不起，我呀不喜欢兔子。哎哎，张行长啊，怎么样？有兴趣没有？啊，让给你。哎，你们，今天我让你先变成兔子，来呀！把他扇了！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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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们是？今天让你们见识见识，这位就是当今中国第一人袁大总统的夫人，我就是袁大总统的贴身副官，斗胆！我有眼无珠啊！我不知道大总统夫人驾到啊！你饶命啊！我罪该万死！我罪该万死！不知道夫人驾到，饶命！夫人饶命！饶命啊！请夫人饶命啊！饶命啊！夫人饶命啊！不知道夫人驾到啊！您看，饶命啊！夫人。那就把他们都杀了吧。哎呀哎呀哎呦，夫人啊，夫人啊，夫人，请您饶命啊，饶命，我们罪该万死，我们罪该万死，请您饶命啊，饶命啊。那今儿个这几个小兔崽子就想听听你的意思。我的意思夫人，我吴正国听令，在总统夫人已经驾临侯家后，命你速速迎驾。卑职遵命。袁大总统的夫人已经到侯家后了。总统夫人高见，民妇可就胡说八道了。起来吧，今儿个你就胡说八道。夫人，我就大胆地说了，要说他们几个可是罪大恶极，横行霸道，欺压百姓，捣乱治安还不说，竟敢冲了夫人您的大驾，这可是罪不可赦。这不过嘛，今儿个是总统夫人吃我狗不理包子的大喜日子。我听说袁大总统也想吃这口。这包儿包儿，如果今天把这些人全包进去了，怕又冲了这么挺好的包子味儿，倒了总统夫人的胃口。那你的意思呢？那民女在这里可就斗胆替他们求个情了。你心挺善啊。好吧，你的包子做的地道，今儿个就依了你。哎呀，谢谢总统夫人，谢谢总统夫人，谢谢夫人，谢谢夫人了，谢谢夫人。我和他一样，要不是怕这包子走了味儿，今儿个就要你们的好看。你们倒是沾了这包子的光。哎呀，谢谢，是是是，我们沾的包子光了，我们沾包子光了，谢谢包子，谢谢魏老板，我们谢谢包子。哎呀，谢谢包子，谢谢包子，谢谢魏老板，谢谢。
我告诉你们，这狗不理包子铺我看上了，当年慈禧老佛爷就看上了。我们夫人啊，就是现在的慈禧老佛爷。啊，对对对对对，哎，您就是老佛爷，您就是老佛爷，老佛爷饶命，老佛爷饶命啊！如果你们谁再敢到这儿来抓人闹腾，我就让你们的脑袋一个个全搬家。不敢，我们再也不敢了，不敢了，不敢了，不敢了。您饶命，饶命，饶命！不敢了，不敢了。您饶命啊！今儿个就看在魏二姐的面上，饶他们一回，去吧。是，哎呀，是，谢谢您了，哎呀，谢谢了，走，哎呀，来了，哎，我说你，小五子，这回你有什么说头？夫人，看在我在府里也给您烧过火、做过饭，您就饶了我吧。我这好说，可大总统那儿你怎么交代？夫人，我看不如把他们带回府去，让总统见见，给总统做一顿好吃的狗不理包子。哎，不，武军爷，这我这倒是个好主意，回去呢我也有个交代啊。不，我救过他们，他们会答应的，是吗？啊，惠夫人，是啊，倒是这样。不过什么？你就跟我们走吧。这，我连你这个内当家的俊媳妇儿一起带去。哎。富贵，你别再给我闯祸了。富贵，你怎么回事？不，我是说，咱们这小店卖的都是街上的粗食，上不了总统府的大台面啊。富贵，人家大总统他就稀罕这口，你不愿意去？愿意。我愿意。都是糊弄人的东西。在这儿呢。嗯，魏婷，
到时间了，该吃饭了。不饿。你知道我给你带什么来了吗？就是你朝思夜想的乌鸦变喜鹊的狗不理包子。真的？当然是真的了。七姨太，哎，还不快给大总统上餐？好嘞。走。走到那边坐坐。哎，来了。来了。是这个样子，啊、哦！你尝尝，尝尝，尝尝就知道了。哎，是那个味儿，你们也在骗我。不对，不是那天我在小站兵营看见的乌鸦变喜鹊时吃的包子味儿。哦，我说你们全都糊弄我啊！你们糊弄我，糊弄我，嗯？在狗不理包子铺我们尝过呀。尝过？哎，你们知道我在小站兵营吃的那个包子味儿吗？啊，你们知道吗？豆腐官。那个掌柜的你见过，你跟大总统说。禀大总统，夫人说的没错，吴振国上次在小树林里送给您的就是这种包子，蒸包子的掌柜的我们已经带回府上来了。哎，他不是说是那个跛脚道人给的吗？吴振国上次是糊弄您，这一次是真的。哼，我不信。豆腐官，哎，快去把那掌柜的带上来。是。走啊！你快一点！哎，是是。见大总统！见大总统！韩大总统！韩大总统！嗯。啊啊不！大总统，保性命！小人天津卫狗不理包子铺掌柜的宋富贵，参见大总统。这包子是你蒸的吗？是。你以前见过吴振国吗？如实说。见过。那你给他装的那个小篓包子是这个味儿吗？是。胡说！拉下去，打他40棍！走啊！慢点！别！我问你。你平时做的和今儿个做的配料是不是不一样？奶奶，一样，完全一样啊。那怎么大总统尝的那味儿就不一样了呢？你会不会顺序颠倒了，放错了呢？没有，没有，别的敢马虎，唯独这狗不理包子我不敢马虎。狗不理包子绝就绝在这儿啊。这就怪了。我尝尝。我也尝尝。这味儿是不一样。和我在店里吃的那个味儿比呀、也差不少。嗯。这味儿啊。差不少呢，给我拉下去！走，哎，站住！冤枉！走，我冤枉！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啊！奶奶，我的亲奶奶，你让他们先别打我，我的脑袋全乱了。哦，你先让他们叫我的媳妇儿魏二姐来，她会明明白白的告诉您。
也对呀，他们家有个精明人。董福根在，去把他那个小媳妇儿也叫来。是，先把他带下去，关了再说。是，走。那我们掌柜的呢？出事了。啊，那包子蒸出来的不对味儿，那大总统啊要打他40军棍呢。啊，什么？那他不就被打死了吗？你先别急，这军棍呢举着还没打。哎，这不我就叫你来了吗？吴金爷，嗯，我去，不行，我得去救他。哎哎，薇儿姐，你这人呐倒利落，可你想过没有，你去了干什么去啊？我去替我们掌柜的向大总统跟大总统的夫人求求情啊。求情？你说的容易，这包子蒸出来不对味儿，这叫欺君呐。欺君之罪要是再有皇上的年头，就得杀头啊。照你说的，掌柜的去了，做出来的包子不对味儿啊。是啊，这这事儿啊就奇怪了。让我想想，进来吧。哎，豆腐官，我们掌柜的在哪儿啊？你先上去。哦。嗯。嗯。你们怎么才来呀？袁大总统刚刚发过脾气，哎，你说你们掌柜的在这儿做的包子跟原来怎么就不是一个味儿呢？袁夫人，我们家掌柜的人呢？他人压在后院，你先别急着问他。你今天要是不把狗不理的原包子味儿做出来，你也别走了，我们送你们俩一块上路。豆腐官，不管怎么说，我还是想见见我们家掌柜的。你呀，还是先见见袁大总统吧。只要袁大总统点了头，你想见谁都行。那好，今儿个不管是上刀山还是下火海，我都挑定了。那我就见吧。你想好了？想好了。那就好，跟我来吧。走吧。这条腿。哎，进来吧。好。来，进来。是。魏婷，这个内掌柜的我给你带来了。总统大人，民妇魏二姐求见。嗯，我听斗胆说，当年你在小站惩罚逃兵的时候谁都不见，可是这民妇民女你还是见了。
总统大人，民妇在此给您磕头了。你是不是也来骗我的？啊？民妇不敢。啊，那你说说，你们的包子一样的配料，出自一个人之手，哎，那怎么这味儿这就不一样了呢？啊？总统大人，请允许民妇抬头说话。你抬起头来吧。哎，你站起来说，站起来说。谢谢总统大人。回总统大人，这狗不理包子的配馅和弄料的手艺是单传的，只有我们家掌柜的一人才知道。那这味儿为什么就不对了呢？这狗不理的包子原来是席记的味儿，后来传到我们身上，这光靠配料还不行，还要加上这剁馅配料的手艺精才行。谁的手艺？我没嫁给宋富贵时，我就跟着上一辈的徐大爷学手艺，这活馅和配料的手艺啊，就是我来做。换个人不行吗？这手法不一样，我就不知道了。那狗不理包子只有男人的配料还不行啊，还得有女人的手艺。民妇不敢乱说，但是这世上日月阴阳，天地都是相配的，所以我愿意给总统大人试试看。哦，那你要做不出原来的味道呢？如果我做不出原来的味道，我愿受总统大人任何的惩治。那好，我给你一个时辰，你给我做出来。那还得请总统大人开恩，把我们家掌柜的给放出来。怎么还得放他？我啊，听出来了，他们一个是手艺，一个是配料，才能出原味儿。那好，把它放了。你听好了，我们就给你一个时辰。坐下。在那儿。在哪儿呢？你看，就在那儿，在那儿。哎呦，我的二姐呀，你可来了！看你以后眼里还有没有我？好了好了，别磨蹭了，快动手吧！哎，一个时辰以后啊，咱们得把蒸好的狗不理包子给它端上去。哎，我怎么就没叫你一块儿来呢？你呀，就是这几年啊，当掌柜的当惯了。你想想你自己，不是沿街挑担卖的时候了？你是说，我眼里没有你了？那可不。这回我可知道了，狗不理包子铺我这一辈子也离不开你。富贵啊，嗯，你知道就好。哎，而且，我看这袁大总统，他嘴挺刁的。一会儿要吃着再不顺口，那可怎么办啊？你说的倒也是啊。哎，富贵，嗯，别磨蹭了，咱们快去蒸包子吧。哎，快走吧。这都多长时间了？半个时辰了啊！哎呀，哎，你从厨房出来干什么？啊！两位官人，包子蒸好了啊？这馅儿是配好了，这面正和着呢。那你出来干什么？
我想见见总统大人。见总统？哎，这还上瘾呢？不是的，我有几句话想跟总统大人说说。什么话？豆腐官，我想直接跟他说。不行。豆腐官，如果蒸出的包子来再不对味儿，你可不要怪罪我，我可说是您豆腐官的原因。什么？豆腐官，他要想见就让他见嘛。你说的倒轻巧，我可告诉你，我们袁大总统正在火头上，你小心点，别烧着你。豆腐官，烧不着我。这可是你说的。嗯。好，走。卫婷，他来了。总统大人，民妇还有一事相求。什么事儿又来烦我？包子蒸好了吗？回总统大人，这包子一会儿就好。但是，民妇还是有一事相求。什么事儿？说吧。民妇过去是个唱时调的，但是自从嫁了我们掌柜的之后，就发誓再也不唱了。可是今天有幸来到大总统府，民妇高兴，很想为大总统献上一段时调，不知道大总统肯不肯赏脸。你还会唱？卫婷，正好宽宽心，解解闷儿。好，我就赏他这个脸。谢谢总统大人。不过这屋子太窄了，民妇声音又大，怕震了您的耳朵，不如大家呀一起到庭院去，民妇为您编了一段唱，大人一边听我唱一边品尝我们的包子，定会比以前味道还要好。嗯，我看不错，咱们正好到院里一边听一边吃。好，我听你们的。养不会吃的人，不吃烂吃把身子伤。包子在百食中它是王，无论咸和淡，人人都能品尝。
小鱼儿吃得分分外爱香。住口！你当着大总统唱这个什么意思？窦副官，您这是怎么了？大总统他日理万机，国事繁重，日夜操劳，如果他想为国好的话，就要记住凡人百姓的一句话，这心是把锁，只有心开，这胃才能开。窦副官，窦，他唱得好，说的也对，是在这庭院之中听他那优美的小曲儿，比吸那芙蓉膏还舒服多喽。是。哎，我现在还真的有点想吃东西。来了。来，真正的狗不理包子来了。大总统。大总统啊，您呐，快趁热吃吧，啊！真把我给想死了，想啊，好吃，好吃！哎呀，好吃就多吃几个。哎，这回啊，我可以挺着腰杆过日子了。想不到这狗不理传到我这一辈儿，能有袁大总统的赞扬啊，足以啊。看你高兴的样子，忘了胆小怕事的时候了。谁胆小了？哎，那总统府不是我一个人在先进去的。那后来呢？听说你趴在地上求奶奶。去，擦你的。你们都别说了，快干活吧。来人，王总长。走过风尘路，至今千般苦，来也匆匆，去也匆匆，总是不停忙碌。多想来去自如，多想有些忙碌，有时清醒，有时糊涂，总是比较辛苦。什么也带不走，不必苦笑。保留一份执着到永久，什么也带不走，不必苦笑祈求，忘却那纷纷的，保留一份纯真到永久。保留一份执着到永久，什么也带不走，不必苦
保留一份。